一、二、三、四，天色灰暗，夜雾台，灯火渐光甲色彩，青伫舒适的世界，黑白画面画起来，月色沉海照稀白，照天暗巷犹原在，行过凌乱的门牌，望袂清澈就是海。苏西，你梦中来，苏西，你笑颜开，红色、黄色、白色，霓虹光起来，笑颜开。嗨，大家好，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我是岳云老师。今天要推荐介绍给大家的这首歌是朱海英好听的歌曲，对不起，朱海军好听的歌曲《梦见苏西》。这首歌呢真好听你都有听到我清唱了几句婉转好听。作曲是巴布，作词呢是萧曼轩。这是一首降 G 调的歌曲，降 G 呢降 G 这个音要唱什么？要唱简谱的一，就是要唱哆啦。我们如果有一个调号降 G 就是它的这首歌的调它要唱什么调 ？A 调、B 调它的调号。我们这个调号呢，它写一等于 G， 那就是它是降 G一等于降 G， 就是它是降 G 大调，那就是怎么样？我们在钢琴上面找到降 G 这个音在哪里 ？G 再降一个那这里就是降 G 这个音有你看钢琴呢哆瑞咪发嗦拉西哆这个两个黑键的。左边这个就是哆从这里开始数哆瑞咪发嗦嗦呢嗦的英文名字音名就是 G 降一个，所以叫做降 G 那如果降两个呢这一个是降一个，那降两个降到这里好，那降三个呢降到三个降到隔壁所以 G 降三个怎么算？一个离它最近的这个黑的先算，再来呢算离它最近的是什么？白键。再来离它最近的呢白键，所以降三个从这里算一个、两个、三个。好如果降 G 要升两个呢，来升一个离它最近的不，你看是白还是黑？白，所以是 G。再降一个呢，再升一个呢，这里对，所以如果降一个是 G， 降两个呢就降 A 就是升 G 这个升降 key 就是这样看的这样知道了吗？不是比如说不是哆升一个 key 升到瑞，不是哆升一个 key 要升到哪里？离它最近的是黑色的，所以要先升到黑的那再升一个呢再升到瑞再升一个呢又升到黑，再升一个升到咪。再升一个呢咪跟发中间，因为没有黑的，所以只能直接升到白的就是这样，很清楚吧？好，来我们来看歌谱这首呢就是我们刚刚介绍给大家朱海军好听的歌曲《梦见苏西》。来我们来看这首歌天色灰暗夜雾台，灯火渐光加色彩，天色灰暗咪嗦拉嗦拉哆拉咪嗦咪嗦拉嗦拉哆拉咪嗦，天色灰暗空一口怎么样？要闭口，你念完这个字嘴巴是闭起来的。天色灰暗夜雾台，拉哆拉咪嗦拉哆拉咪嗦拉有附点拉哆拉咪嗦夜雾台，拉哆瑞咪瑞哆拉嗦哆拉，拉哆瑞咪瑞哆拉嗦哆拉。再一次，拉哆瑞咪瑞哆拉嗦哆拉。来，灯火渐光渐渐这个字呢我漏了忘了漏了什么漏了把它圈起来。渐光的渐字空一口它是一个闭口音，你看嘛渐有没有要闭起来那可见岳云老师忘了空，对不对要把它空起来。来
灯火渐更加色彩，灯火渐更加色彩。继续嗦啦嗦啦哆啦嗦哆啦嗦咪，嗦啦嗦啦哆啦嗦哆啦嗦咪，嗦啦嗦嗦啦哆。应该是这样，对不对啊？每一个音都唱的话，就要这样的，嗦啦嗦嗦啦哆啊。但是因为这两个音一样嘛，它被连起来，对不对？所以你就要变长了，啦嗦啦哆啦嗦哆啦嗦咪。嗦啦嗦啦哆啦嗦哆啦嗦咪，这个没有模模糊糊的这个嗦，我用来代替，对不对？那如果不呢？嗦啦嗦啦哆啦嗦哆啦嗦咪，这个气要比较长就对了哦。来，歌词。天地苏西的世界，天地苏西的世界，瑞咪嗦啦嗦咪瑞哆瑞儿，瑞咪嗦啦嗦咪瑞哆瑞儿。黑白为民活起来，黑白为民活起来，黑白为民活起来啊！过来，接下来主歌二来，咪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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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个框起来啊，尾是顶也是个闭口音，这三个音框起来呢，它是一个两头长，怎么看？第一个咪跟第三个咪都两头短，中间长。第一个咪两条线，第三个咪两条线啊，都是短的，中间呢只有一条线，所以它比较长啊。两头短，中间长的切分音，我们怎么唱呢？咪嗦咪嗦咪嗦咪咪嗦咪，咪，然后就嗦拉长一点才咪呢。咪嗦咪嗦啦哆啦啦哆啦咪嗦。咪嗦咪嗦啦哆啦咪嗦，月色沉海照稀白，月色沉海照稀白，沉闭口请注意哈，啦哆瑞咪瑞哆，啦哆瑞咪瑞咪瑞哆啦，啦哆瑞哆瑞咪瑞哆啦，啦哆瑞哆瑞咪瑞哆啦，九天暗行九梯啊，来这个字呢我听这个朱海军的原唱，他唱的是梯啊，楼梯的梯，我为什么他梯我不知道啊，但好。改天有机会呢，我们来问问朱海军，这个九梯是什么意思哈？九啊，应该是这个石头的那个阶梯了哈。暗行游玩东宅哈，但是为什么读梯我就不知道。不过我听他原唱的确是梯，那我们就踢一把来，九梯暗行游玩宅。九梯暗行游玩在，好，跟前面一样，这个啊，清底苏西世改赶快，这个啊，脚底下两条线啊，又是短的，嗦啦嗦啦哆，瑞咪嗦咪瑞哆，来，我们再来一次来，行过凌乱的门牌，再来一次，门牌哦，平均的哈，四个一拍有四个音来，行过凌乱的门牌，好，这边呢，这里有变奏，有没有发现？前面呢是四拍子啊，这一个小节呢变成4/2拍子，下面又变成40拍子，所以只有这个小节是4/2拍子哈，在24拍子一个小节只有2拍了。拉嗦拉瑞，拉嗦拉瑞，拉嗦拉瑞，拉嗦拉瑞。我们唱的时候看谱是拉嗦拉瑞，事实上等一下唱的呢，拉嗦拉咪瑞，拉嗦拉咪瑞，来，我们直接把它带进来好了，拉嗦拉咪瑞瑞瑞咪瑞。拉嗦拉咪瑞瑞咪瑞哆哆，瑞咪瑞为什么我又停了一下？这里还有一个瑞跟它连起来，而且呢半拍又附点，对不对？拉嗦拉瑞瑞咪瑞哆哆，望袂清似休是海，望袂清似休是海，望袂清似休。
西海苏西，你梦中来。哎，我们看谱来，咪咪咪嗦啦哆儿，瑞瑞瑞哆啦瑞儿。哎，我跟大家报告哦，这个地方最不好唱。这里的咪咪零咪嗦啦哆，哎，这个零也是一个拍子，对不对？但是他休息不唱，那我们唱的时候怎么办？咪咪咪嗦啦哆，你要一下啊，这个音不要唱。咪咪咪嗦啦哆儿，瑞瑞瑞哆啦瑞儿，哎，这样就没有抢拍了啊，不然这个你唱咪咪啊。这个咪手啦，提前也不行啊这里有4个音呢，咪咪零手啦，咪手啦，零咪咪零咪手啦，咪咪零咪手啦啊，来，苏西你梦中来，苏西你笑刚开，再来一次来，苏西停咪手啦哆二来，苏西。你梦中来二，再来一次下面这一句，瑞瑞瑞哆啦瑞二，苏西你笑刚开。好，我们2个连起来，苏西你梦中来二，苏西你笑刚开，咪嗦咪嗦啦哆瑞咪嗦咪瑞哆，瑞哆啦哆啦哆瑞二。瑞咪嗦咪嗦啦哆瑞咪嗦咪瑞哆，瑞哆啦嗦啦哆瑞二，红色黄色白色霓虹啊，红色绿色红色黄色白色的霓虹灯呢，拢光起来啊，红色黄色白色霓虹光起来，秋感开二，红色黄色白色。红色黄色白色霓虹光起来，秋眼开二，过来啊，副歌2来了，咪咪咪嗦啦哆二，瑞瑞瑞哆啦瑞二，咪嗦咪嗦啦哆瑞咪嗦咪瑞哆瑞哆啦瑞咪瑞。嗦瑞咪哆啦哆2、3、4啊，安尼这边都唱完了。好，来，我们从苏西你梦中来，一句一样来。苏西你梦中来，苏西你笑刚开，红酒黄酒白酒为你啊，那个拄则是红色黄色白色霓虹，这嘛是红酒黄酒白酒为你。红酒黄酒白酒，红酒黄酒白酒为你，再来一次，红酒黄酒白酒为你，嗦咪瑞哆瑞哆啦瑞哆瑞哆啦，哎，这里还有半拍，哆瑞哆啦，瑞咪瑞，嗦瑞咪瑞哆啦哆，这里嗦呢，好，它只有1/4拍，所以很短，来。跟着我的节奏来，咪嗦咪嗦啦哆瑞咪嗦咪瑞哆瑞哆啦瑞咪瑞，嗦瑞咪瑞哆啦哆2、3，再一次。咪嗦咪嗦啦哆瑞咪嗦咪瑞哆瑞哆啦瑞咪瑞，嗦瑞咪哆啦哆2、3，我们看歌词，红酒黄酒白酒为你醉了100个100，不管起来。好，接下来间奏5小节之后反复，反复在哪里？哎，反复的不是按天色回阿毛，按主歌2，微色定海就一白。哎，我们继续唱呢，然后唱到哪里？唱到这里，红酒黄酒白酒为你醉了100个100，不管起。哎。这个来只有高帽子1啊，这个也高帽子1，来2高帽子2在这里，在这啊，底下，
不管起来一二三，来一二三四，好，我们要换下一页来，所以我们先把副歌副歌一连副歌二给它唱熟，再换下一页来，一二三四，苏西。你梦中来，苏西，你笑颜开，红色、黄色、白色，霓虹跟起来，笑颜开，苏西，你梦中来，苏西，你笑颜开，红酒、黄酒、白酒，为你醉了一摆又一摆，不管起来，二三四，来换一页。哎，换一页之后还有停四拍嘞，停停停停，哎，又苏西了，咪咪咪嗦啦哆儿。瑞瑞瑞哆啦瑞，没有不一样哦，跟前面一样。来，我们直接来歌词。苏西，你梦中来，苏西，你笑颜开。好，接下去咪嗦咪嗦啦哆瑞咪嗦咪瑞哆儿，哎，这个红就红色、黄色、白色、霓虹跟起来，来，红色、黄色、白色、霓虹跟起来，再一次，咪嗦咪嗦啦哆瑞咪嗦咪瑞哆，再一次来看歌词，红色、黄色、白色、霓虹跟起来，瑞哆啦嗦啦哆嗦，哎，刚刚秋干开，你会记得不？瑞哆啦嗦啦哆瑞，现在呢不一样，瑞哆啦嗦啦哆嗦，哎，来来来，瑞。瑞哆啦嗦啦哆嗦二，瑞哆啦嗦啦哆嗦二，来从红色黄色来，红色黄色白色霓虹跟起来，笑颜开，苏西你梦中来，又一样来，苏西瑞哆啦瑞咪瑞，哎，刚刚瑞只有瑞，现在的豪华版的了，瑞咪瑞，哎，开要转音要有转音，苏西你梦中来，苏西你笑颜开，咪嗦咪嗦啦哆瑞咪嗦咪瑞哆瑞哆啦瑞咪瑞，嗦瑞咪瑞哆啦哆二三四，其实它的使用的音符虽然都有变化给甘龙有变化，节奏有变化可是它使用的音符就那几个，哆瑞哆啦瑞咪瑞瑞咪瑞咪瑞，有没有？哎，又豪华版，又豪华一下其实没什么差但是我们就豪华一下吧来。咪嗦咪嗦啦哆瑞咪嗦咪瑞哆瑞哆啦瑞咪瑞咪瑞哆瑞哆啦瑞咪哆瑞哆啦瑞咪瑞咪瑞瑞咪瑞咪瑞瑞咪半拍瑞咪瑞半拍哆瑞哆啦瑞咪瑞咪瑞go一摆go一摆摆瑞咪瑞咪瑞摆摆水，红酒、黄酒、白酒，为你醉了一摆又一摆，摆摆，瑞咪摆，瑞咪是摆摆摆，哎，就是这样子把它划过去，这就是一个很豪华的转音红酒、黄酒、白酒，为你醉了一摆又一摆，不管起来。哎，后面就一样咪瑞哆啦哆瑞咪瑞哆啦哆，嗦瑞咪瑞哆啦哆，二三四，2遍半就唱完了来，我们刚才呢逐句的交唱了第1遍，我们先来唱第2遍然后连后面的那个后面的那个半遍来。
这个月色沉海来一。哎，我把节奏器打开，我们跟着节奏一起唱，习惯这个节奏来，一、二、三、四，月色沉海照稀白，照天暗巷幽暗在，行过凌乱的门牌，望袂清似愁是海。思是你梦中来，思是你笑颜开，红色、黄色、白色霓虹光起来，笑颜开。思是你梦中来，思是你笑颜开，红酒、黄酒、白酒为你醉了一摆又一摆，不愿起来。二三四，一二三四，接着思是你梦中来，思是你笑颜开，红色、黄色、白色霓虹光起来，笑颜开。思是你梦中来，思是你笑颜开，红酒、黄酒、白酒为你醉了一摆又一摆，不愿起来。停。这样呢，其实我们后面这个停停停停后面的这一段也是副歌，只是因为它就变成豪华版了，对不对？而且这个秋晚开又高上去哦。那因为我的谱只能打一行哦，所以没办法呢，我就把它打在这里，所以没有让大家怎么样，没有让大家用 say new 的去反复因为其实有不一样了哈，还是要给大家交代清楚，对不对？好，来，我们把后面再唱一遍，好不好？来，一、二、三、四，思是你梦中来，思是你笑颜开，红酒、黄酒、白色霓虹光起来，笑颜开。思是你梦中来，思是你笑颜开，红酒、黄酒、白酒为你醉了一摆又一摆，不愿起来。停啊！这样这首呢，柔柔软软、绵绵长长的《梦见舒溪》就给大家介绍完了啊。这是八部和萧曼轩的作品啊，由朱海军来演唱，好听吧？欢迎大家到 YouTube 频道去搜寻一下海军的这首《梦见舒溪》啊。他前面呢前奏的地方还有唱呢，苏西黄，苏西黄，苏西黄，一个莫名的爱，一段莫名的爱那就这个你听这个前奏呢就有，我们就可以跟着唱。哒滴哒，哒滴哒，哒滴哒滴哒哒，然后接下去就进入主歌，天色灰暗，也不带，定会渐更加色彩。要柔柔软软的唱，可不要唱的硬邦邦哦。好，这首歌就给大家介绍到这边，我们下次再见，拜拜。